对，OK，随手记录一下啊。这是贴的非常的贴的非常的服帖啊，那个就也能看得出肋骨的一个大概结构啊。悬浮的一个滤杯啊，悬浮结构过萃啊，冲的是这只雾暗的帕卡马拉。帕卡马拉的味道也是很令人有点难以捉摸。今天呢是不做部分动作啊，只是把它晃平啊，就不挖坑，看看会变成什么样。好像差不多啊，好像没差多少。研磨度用的是杯侧上0.5格，比杯侧略粗一点点。但这个豆子好像流速比较慢。哎，这喉咙真是好不了。奇了怪，真的是这个豆子这么能吸水了。这个豆子颗粒非常大，磨起来硬度算中高，但是流速这么慢的呢？这个流，哎呀，这个流速意外的好慢啊。看来是刚刚搅的那颗豆子。喝起来倒是挺好的，喝起来没啥问题，虽然萃的时间很长，但是口感是口感很顺。哎呀，这个酸甜比例也 OK，也真奇怪。
度是这样的，没有特别细啊，啊就这样。